这个把值得，我感觉。这里面全是沿着河谷的静谧的原始森林，走起来非常的舒适。一匹狗长孩子前面一段路都是在这种原始森林里，沿着平坦的河谷前行，非常的好走。静谧森林，潺潺溪流，我们仿佛走进了绿野仙踪的世界。现在这里就来到了一匹沟的红石滩，这里海拔3400。现在我们要沿着这个红石滩这个沟往上面走，然后斜着横切过去。一匹沟过了这个红石滩之后，基本上全是比较陡峭的上坡路了，海拔抬升也主要集中在后面一段，后面全部都是杜鹃林，渐渐的就可以看见山顶的风景。小杨哥，对的，美女。走累了，在山中睡一觉也是一种享受。翻上半山腰，抬头一望，就看见一座座雪山屹立在眼前，非常的壮观。我是哮天猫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